山顶遇见一窝金环虎头蜂，看那推土量，应该是大货，盘它。你看这堆土大不大？哇塞！正在推土，看到没有？金环虎头蜂。几个洞啊！轻轻拍打你的家门，把你盖住，拍到手里来，随手一抓，2块。你看它的毒针长不长？我的天哪！先把老蜂抓一抓，应该是大货，坐在你门口，全部跟我走。开始数米，2块、4块、8块、16块、32块、64块，大几十块，拍到手里来，上货，2块、2块、2块，哈哈，上百个2块，专业操作，请勿模仿。进去吧，开挖。好了好了，快出来！80，到窝了，好浅啊！哇！蜂王，你进去了，蜂王，好大只啊！它的地下王朝已经给我挖出来了。2025年有这么大都不错了。哇塞！放你们进去看看饱不饱满？饱满不？可不可以？看得见吗？一起抱出来吧。哇哈哈！上货，好重啊！哇！拿蜂王，看到没有？好大只，蛮饱满的。真正的大货呀，20斤不到，差10来斤。这就是蜂蛹，油炸嘎嘣脆呀！老的刚，老蜂再抓一抓，太多了。进来吧，我的2块2块，耶耶耶！上货，2块乘10。稍微整理一下，这里可以留王，这只就是蜂王。荒山野岭，没人来，我都爬了个把小时才上来的。世界上最毒的马蜂，你看它的毒针长不长？留下蜂王，蜂王在此，进去吧，加油！我看好你哦，不用说谢谢。
排水沟一挖好，完美。好了，搞定，完美，下山。